我来这儿英语退步了不少。为啥呢？因为发现在这边也不要求你语法，也不要求你口音，没人纠你错。我考托福的时候可太紧张了，这说个错，说一点错了之后，你感觉人就废了，对吧？来这边就是你说错了就得比划，比划不清楚你就得翻译，就是反正它是那个目的型的嘛，我得把这事儿讲明白，不管用什么方法。但是考试是你得把这事儿讲对，退步了不少，什么语法乱七八一串活来，跟老师讲一会儿嘿谁嘿 eat 了，他也不知道说谁，但是他明白就行了。对，笑话里，就或者是讲笑话中包含冒犯，但不等于冒犯就是笑话。就很多人是把这个弄混了，就很多人觉得说我在开玩笑，怎么不是你在冒犯？对，你开玩笑的前提是如何把这个冒犯的事儿让大家笑出来。欢迎来到这一期的纽约漫谈录，我是欧阳斌。今天跟我坐在一起的嘉宾是中国知名脱口秀演员杨蒙恩，来给大家打个招呼。我要对这里还是对这里？你随便挑一个，这儿吧。大家好，我是杨蒙恩。你在我名字前面加的那3个词都很让我不适，不是就对了。知名，我还没说那个顶级啊。对。然后结果这个知名演员跑到纽约来了哈。对，随便聊聊。对，一开始我觉得就是为什么要说脱口秀这事儿哈？你像刚才我们也聊了，就是美国那个特别有名的宋飞Seinfeld，他其实说过一句话特别有意思，他说你做脱口秀这条路，首先你必须得是个搞笑的人，你没法变成一个搞笑的人，所以那你觉得你自己在从小在搞笑这上面就很有天赋吗？还行吧，自己确实是一个生活里包括学校里面同学眼中是一个偏搞笑的人，但不是那种搞笑，因为我感觉大家一想到你是一个搞笑的人呢，会想到是类似于偏肢体夸张或者是周星驰搞怪的那种，搞怪夸张那种鬼灵精怪的人，我不是那种的。智慧型的吗？也不敢说智慧型的吧，就贫吧，我们那边叫贫，就是贫嘴，然后小孩接茬然后大家都挺喜欢跟你聊天，就聊天型搞笑人格。那看来你其实有这个底子。那算是吧，可能我觉得是小的时候不好好学习，但是怎么说呢，反而成了自己一种优势吧。爱接话，就是爱接话，爱说话，爱接话。结果现在靠这个谋生了。对，也不是靠接话谋生，偶尔。那个其实。你小时候文字能力怎么样？因为你做脱口秀其实挺讲文字的创作什么的。我觉得还行，就是因为语文老师可能都觉得我的作文写的挺好的，但是我自己来说并没有什么实际上的荣誉佐证来证明我在文学方面有什么那个。就是坊间的流传说还可以，就老师觉得你写的还可以，而且我记得那个我们那时候特流行那个萌芽。这个杂志，然后它是有一个小学版，然后就会出一本小书，然后你就小学生就去投稿，然后你会中了之后就会在那边发表。我从来没中过，我铺垫了半天，我还以为，所以我就想说，我没有任何这个荣誉方面的佐证，证明我在文学方面的能力。没事，你用你的段子证明了你是有这方面能力的啊！我试着开个公众号吧，对，写点东西。可以的。突然不小心变成文豪了，可麻烦了我们失去了一个脱口秀演员。不是，对，而且我觉得我不知道这是共性还是个性，我觉得好像似乎很多小孩小时候都想当作家。至少在我的那个年龄层段，就都想，初中都开始写书了，写2页纸都丢了，然后就都想当作家。你也有这样的？我也想写过写书，我也想过写书。有行为吗？有，写过一个科幻小说，我写过两篇半，后来写不下去了。笨到转行。其实我是真写过的，我还发表过小说。我的小说不是书，但是篇小说，初中写的，然后在报纸上登了。但是我就觉得长大了发现这个想法特别幼稚，养活不了自己，除非你是特别顶级的，否则的话这条路其实真的就是属于年轻人的梦想。是不是我也发表过？那你看怎么开始？那赶紧找出来文学成就，以后就可以有证据了。它是一个很小的一个发表，但是因为那是个怎么回事？你知道国内有个我觉得很好的一个少儿杂志叫《少年新知》吗？它是3联旗下的。然后我记得我在疫情期间好像还是在什么时候，我就订了1年的那个《少年新知》，
很好看。然后你那时候你不是你这年龄段的读物啊，但是它非常适合我这个年龄，就是我真的我觉得老少咸宜，就是为什么呢？岁数大的读这能去灯味儿，我跟你说，就是而且我喜欢它的地方在于，就是我感觉能从那些7岁到12岁的小孩之中，就读到一种天真，而且他们的想象力，我觉得是那种天马行空的想象力是练不出来的。是的。然后有的时候我读的时候，我说这简直就是脱口秀的完美的一些前提。我天！然后我就很喜欢。后来我是在一个可能自己拍的 vlog 里面聊过，我说我看了《少年心知》，然后他们这边的杂志就找过来让我有没有可能去写一个东西，我就给他们写了一小篇，可能500字800字的一个文章，发表了，跟一帮小朋友在一起。写很多写的，他约的很多都是3联的知名作家呢，那可不是只有小朋友。我还以为你跑到人家那个圈里去跟人抢饭碗去了呢。你没有那我也去看看。不是，对，他写的都是正经的文学家但是特别读者是小朋友，然后也有一些小朋友的文章可以发表上去，是这个。对。哇，我又开启了一个新的好奇的点，我也得找来看看。那个杂志真的很好。哎，还有一个就是你是不是从小就比较喜欢观察别人、观察社会啊？因为你的好多经典的段子其实都充满了什么甲方乙方啊，这些都是，对吧？我觉得可能是因为比较内向，就是其实更多的时间自己是用来在观察，你可以理解为观察，或者是察言观色，或者感受。因为我觉得我的童年时期，我不是一个。怎么说呢？就是一个备受瞩目的角色，就是不是那种班级里的小明星，然后你更多的是一个安静的状态，甚至我觉得偏弱小。对，你可以理解为小时候也会遭到一些，现在讲就叫霸凌，就是的一些事情。然后在这种环境下，你可能会更容易的察言观色和感受别人的氛围吧。对，但是这个观察其实很重要，对现在创作来说。对，你看我其实现在就在观察你，发现这有耳垂啊，是，这不就是最近吃的好了吗？终于长回来了。但是讲到这个成长的时候，还有一点就是你是内蒙长大的小孩嘛，对，但是内蒙它没有这个喜剧氛围啊。你说东北有2人转，对吧？四川有李伯清，内蒙在喜剧这块它没这个环境吧？我们也看赵本山嘛，就是他其实，民间喜剧环节我可能觉得确实不多，但就是还好吧，就大家过年看的也都是小品相声，就差不多，一些滋养的一些。从小是喜欢看这些吗？小品相声什么的？小品相声喜欢看，我觉得没有人不喜欢看，小孩儿应该都巨喜欢看小品相声吧？特别喜欢那个中央3台那个曲苑杂谈，那基本上是，而且我觉得那个节目我觉得也做的真的非常好。我觉得其实是的，都不说是对我觉得是对一大批人的一个喜剧启蒙。就那个曲苑杂谈，他有一段时间他用那个漫画的形式去讲各种相声名家的相声，就包括什么刘宝瑞的单口啦，还有什么侯宝林他们就是那画的那种很奇怪的漫画。然后我就下午6点还是几点7点，我就每天都回家看那特别好。然后以及还有很多，我小时候很流行国内的电视，就流行那个就是情景剧嘛。从我爱我家一直到炊事班到武林外传，对，就各式各样的。我觉得对我小时候的喜剧节目在我成长过程中占了很大的比重。但是那你是个什么机缘，就是开始就接触到脱口秀，然后自己去讲，最早是讲开放麦是吧？或者就是线下演出嘛？这是什么时候开始的？是个什么机缘？我是去北京的时候，就是还挺巧的。那个时候我大学的时候看《今晚80后》，我当时就觉得那时候我根本不知道有。就是线下脱口秀这个玩意儿，我只能理解的就是线上有一些写作的写，他们这不是一直在讲什么，蛋蛋建国、赖宝什么乱七八糟，然后去写完段子给王自健讲。我当时上大学的时候，我就觉得我说我要是能当他们这种就是卡司去写东西，我觉得还挺好的，我自己也能写点小段子。当时是抱的这样的一个理想，就是类似于相当于职业理想。但我们家我上大学在内蒙，
他说你要是想要去有这种的发展的话，你肯定要去北上广。然后后来就想去北漂，然后我到了北京之后，比我先到半年的我的一同学，他说这边有脱口秀，说是在酒吧里讲的，或者怎么样，然后我才是第一次知道有这么一种形式。你就去看了是吧？你还记得那个时候第一次去看，跟你想象的一样吗？这东西是个什么场景？跟我没想象，我对这个东西没概念。然后我第一次看，我很难去定义何时是第一次，因为我有一回我是偶尔走，我和我女朋友当时走在大街上，然后有一个地方就在免费送票让你看演出，在北京，在那个地方叫七七文创园。然后我进去之后是北京脱口秀俱乐部办了一个，还是一个商业的，相当于商务演出。它在一个挺大的剧场，但是你免费看。然后他们有一个网上的直播，然后我记得还有那场就有卡姆，卡姆演，我觉得特好笑，真的非常。然后还有我之前的一些朋友，就是后来我都认识了。然后这是第一场偶然看的演出，然后第一场正式的脱口秀商业演出，就是我跟你说的，我那个大学的同学，他有那票，也是我和我女朋友去看的商业演出，也是北京脱口俱乐部，他就是在一个小剧场里，然后坐了120个人，然后台上在表演。对，那不小啊！但我们好像现在理解的线下的都是非常小，然后大家都做的挺紧密的那种哈。对，那个120人，120人做的也很紧密啊，也很紧密。对，80到120吧。然后那是因为那是商演了。然后还有，其实开放麦就像你想象中就更落魄一些，更少，就在一个小酒吧里，可能偶尔几个人那种。对。但那个时候你有想过，就说我也要站那台上吗？我是看完那个小演出之后，我就觉得，我就去找那个主持人了嘛。我说这个怎么参与？因为你说就想试试了。对。你说实话，我觉得任何一个观众看完脱口秀演出的时候，都不会认为这玩意儿有什么门槛就是大家没把它当成艺术对，就是一个我也行，因为开心唠嗑，你每个人都会觉得自己可能和朋友之间唠的还挺风趣幽默的，就想试一试，而且你没有任何服化道的要求，大家有的穿裤衩就上来了，大裤衩穿大裤衩就上来了，然后聊完说清楚一乐，然后有的人聊完还不乐。所以，那你在下边做的肯定就觉得，那我是不是也能试试啊？但这个跟相声不一样哈，就大家听完相声没有说想过说我也可以去试试。对，我从来没觉得我有什么水平能讲相声或者演小品但脱口秀，因为我会觉得小品和相声它之间，我其实我上高中的时候自己写过相声，然后和同学想在那个台上表演，但那个时候我就会觉得这是个事儿。对吧？你你要写出本子，你有一个搭档，然后你有个捧哏，一个逗哏，然后你得有一期码下来。然后，但是脱口秀这也是他最大的魅力，就是他在台上讲的话，你感觉不出来他是有备而来的。然后他讲的都是更生活，他没那么细化。比如说相声给你讲了一堆，你一听就知道是故事和段子嘛。然后脱口秀就类似于，他就跟你讲我今天在路上怎么样，我们老板怎么样，我女朋友怎么样，你就是感觉和朋友聊天一样。那更像是个表演，这个更像是一次表达，简单的表达。那你啥时候第一次上的台呢？我就是看完那个演出之后，然后那个老板也不是老板，他是这个主持人，就留了我联系方式。他说你写一个3分钟的段子给你，咱们要选拔一下怎么着。然后我就写了之后，就有一天去了另外一个酒吧，然后我上去讲，我还以为多正式的选拔呢，结果就他一个人在下面选拔，就他一个人，就他，我说这点事儿，你穿着西服打着领带去了，没穿西服打领带，就是讲段子嘛。我一开始以为说多隆重呢，他们不是叫俱乐部嘛，然后我以为这下面怎么得等点观众评审，然后看看你合不合格。到那之后就我一个人，两三个想来讲的呢，然后我们讲，下面就一个那个。我们叫他田老师，他就是那块的主持人。然后他其实你把他逗笑，你就基本上入会了，就是简单及简陋到你都没想到，是吧？对，真是没想到。然后你就通过了，通过了之后，可能没到2个星期，他就说让你安排个商演，你上不上？我说那就上吧。那就是有钱的了。有钱150，我记得是150。讲了多久？150。我第一次就是他得给新人的话。他就是让你讲5分钟，
给了我150。那可以啊，那你的每分钟赚钱的这个1分钟赚30哈，对，比麦当劳好，很高了，对，很高了。没有纽约这边的最低工资高啊！那啥时候？那是17年，那你也不一样，对吧？那时候钱多值钱啊。对，但确实还是对我来说挺幸福的。因为我当时想的自己规划就是，你看，我每周都能来演，这不每周6日有2场150，那我一周能赚300块钱的外快，那我这300块外快，我吃个好的干嘛还相当可以，相当可以。对对对，第一次讲的时候紧张不？紧张肯定是紧张，但更多的是一种兴奋。我是觉得我是那种如果很紧张，但是你的兴奋带动起来紧张之后，你会忘掉那种紧张。你是有上台经验的是吧？你是说之前吗？对，没有舞台经验，只有就是电视台当过播音是吗？对，所以这个可能也对于我第一次上台来说没有那么大的压力，就是我之前已经练习过一些东西。第一次讲炸场了吗？我觉得挺炸的，我真觉得怎么表有什么怎么证明炸了？观众已经嗷嗷叫唤了吗？对，就是其实这个东西很好判断。就是你自己凉不凉炸不炸非常好，现场就给你反馈。对，然后有的时候也挺残酷的很残酷。然后第一次讲完之后非常兴奋，然后大家也会觉得这是一个新鲜的东西，给你的反馈特别好，然后你会整个下来1个星期都会在沉浸在这种快感里，就跟踢球进了球那种感觉似的哈。而且得是绝杀 MVP 就是那种对一脚世界波或者是死角啊，对，这场没我不行那种。那你等于是一开始就是有个正反馈，后来就开始规律上了吗？差不多，这个而且对我来说，可能这个正反馈非常重要，因为当时告诉我，就是我说的那个同学告诉我有这个形式的，他早来我半年，他后来他说他都已经放弃了，就是因为他在开放麦试过几次，凉得一塌糊涂，他不再有这个想法了。所以你就从那儿之后一直把这个做到什么时候？他不再是个兼职了，做到了我那个俱乐部，他拉到了一些投资。就是我之所以在那兼职，是因为北托吗？对，北托，他因为他没有办法给我提供我生活上的保障，所以我在北京还有一份正经工作。然后后来借着那个脱口秀的风口起来之后，这公司拉到一投资，他就要从俱乐部转化成公司。然后我在那儿也应该也兼职讲了半年了，他就会觉得你不止，而且他会觉得你不只是个演员，你有一些创作能力。所以他就想把我招过去当编剧，相当于。那个时候我觉得很朴素的想法，那个公司的就是拉到投资，找有演员有编剧，那我们就要做节目，它是这种。就这不正经工作变成正经工作了。对。那个时候能养活自己吗？那肯定是能的吧？已经可以了。对，因为我很好养活。我在内蒙挣3000块钱都可以养活自己，那何况到了北京呢？然后这个是到什么时候？是不是后来你上了这个电视了之后，又是一次巨大的转变？对，那是去效果之后是一次。那是啥时候了？去效果应该是19年10月份，中间差不多有1年左右。在2年，北托，在北托在一年，因为北托后来他有点不太行了，然后我就去了另外一家同样的类型的一个喜剧公司，在北京，它叫42喜剧。然后但他做的喜剧比较丰富，他还做 sketch 和脱口秀，而且他主要做 sketch。然后脱口秀只是当时我一上级领导，然后他是做脱口秀，然后我就相当于他们有一场地，我就去那个42每天固定主持。那段时间对我的磨练也是非常大。为什么呢？因为我是那儿的固定主持，而且那个场子我觉得应该是，如果和我同样经历的脱口秀演员在北京的话，我觉得那是公认全北京最难讲的一个场子。为什么呢？因为他在北京至尊华贸之地，华贸，对，华贸国贸旁边那个华贸非常洋气的一个，就是那个叫什么？那个商场叫什么 ？SKP 吗？对 ，SKP 那边。我靠！他租了一个，就在众多楼宇之间，他租了一个特别，在纽约的话讲叫 fancy 的一个酒吧。然后他要办的脱口秀形式，他要脱离那种胡同感，他想做就是都市感。那酒吧每天卖，就是他相当于卖西餐。然后你再加上那讲脱口秀，
那西餐基本上就是我印象中的一个人的套餐就是268到298一个人的这样的。你得讲2小时。然后我在那边是常驻主持嘛，然后你就可以想他那个地域程度非常难讲。然后而且因为那个俱乐部它不是俱乐部，那个公司获得的商业投资其实有点高端，它是当时获得了华人文化的投资。黎叔。对，黎叔，我现在有地方听见这个名字，我现在都颤。然后他们就经常会办一些商业酒局和酒会，所以我基本上我的观众是这些，我经常会接到一些什么 SKP 的那个公司或者华人文化的年会，他们要来这儿讲，不是他们要来这儿玩，然后还有以及各种。这不是甲方爸爸吗？我靠，上流吧，你可以理解，我也不知道是不是真上流，反正挺上流的一些人坐在这儿，穿的西服打领，然后下面吃的都是大西餐，然后我去在那儿讲脱口秀，那个场地很漂亮，但是它就是太豪华了，所以非常难讲。突然这个就是高端起来了哈。对，那个时候你敢去讲那什么甲方是孙子这种段子吗？那个时候讲段子，在那儿讲段子没用。那个地方教会我了，我是一种你要面对所有人的一种互动，以及你怎么把这些人抓住。就是你在剧场讲脱口秀不一样，你反正讲一讲一些东西，大家就笑了。对。但那边他还在吃西餐呢，然后而且来的是那种群体性，就还有我接过那种什么长江商学院的企业家什么的，几届大家一起聚会，然后整一大长桌，跟最后的晚餐似的，左边右边坐一堆人，然后听我讲段子。然后但我是那种你让我讲堂会，我也想要。我不能把这个就当成堂会讲，我得把你给带到我的世界里的那种性格。但人家还专注在吃呢，所以我就是，然后我觉得那个地方给我锻炼的一些东西，就是你要去找观众的想听什么的痛点。然后我类似我知道他是长江商学院之后，我就类似于就做了一些专门的调侃，就准备的。我记得航姐，我就当时就说，我说你这长江商学院，你们是李嘉诚在内地最后的资产了吧？然后就是之类的。然后他们会其实相当于内部梗或者是什么，然后他们就会觉得这挺有意思，他说的东西跟我有关系，他就愿意去多听。所以你的反馈正面激励就是人家喷饭了，这个效果就到了。就不用喷饭，他不吃饭了，效果就到了，我觉得。这个我在想象这种场景对你来说会不会是一个它不艺术了呢？你有点变成像一个卖艺的了呢？有这种感觉吗？但我之前在地方也是在卖艺，也是在卖，不同的地方在卖艺而已。你就之前那开放麦那个酒吧有的环境就更恶劣了，那就是下面就坐了3-2个人，你在上面你都不是麦，你连麦都谈不上，不知道谁看谁呢？对，北京各式各样的演出环境，我觉得就是很塑造人。但是总体都还挺顺的，走这条路。你如果理解为顺的话，它就是顺。那个时候你有想过说这事儿就讲脱口秀这事儿我能干一辈子吗？当成一个正经的工作就把它一直干下去了？有想过，但是我更多想的是创作，就是你更喜欢这个。我觉得你刚刚说的那个顺的感受，它其实就是你在一个环境中，你能不能在对于未来保有一些希望，对，它就是顺的。因为你要说不顺的话，你单拎出来每一件事我都觉得不顺。就是你比如说你给2-3个北京老头讲东西，你怎么觉得他顺呢？但你之所以觉得顺，你会是觉得明天会更好。然后当时在北京讲脱口秀给我的一个心态就是这样，明天会更好，然后就一直。那我再问，我突然想到，你那时候怎么跟你爸妈解释你干的这个工种？你说你是讲脱口秀，他们懂是吧？知道的是啥？不懂，他们不懂。我没有特别讲过，我大概就是我妈知道我来北京，然后那北京就干的一开始就是类似于，她知道我喜欢搞笑，她知道我一开始干的是那个搞笑体育方面的东西，后来我就说我开始讲脱口秀，然后他们也啥也不知道，啥脱口秀是不就是那个王自健，80后怎么？因为那个节目其实还挺国民的吧，我觉得。然后我说对，就是那个。那还是挺精准的描述了你这个行业啊。对，因为我就是这么跟他说脱口，因为那个不就是今晚80后脱口秀？我说我讲的就是这个。然后但是他们其实是往往会往好幻想，
然后他就说，哎，那你能看见王自健不？我说我去哪儿看见他？我都不，他在上海，我在北京，怎么样？你说我以后能像郭德纲那么有钱？然后就去了上海了，后来去了效果，19年去效果，然后就很快就上了节目。对，那就天翻地覆的变化了。那也是，我觉得也是得益于就是那一届吧，脱口秀大会3的出圈吧，就大家都会把脱口秀大会3当做这个行业的一个分水岭。这前后什么变化？你自己突然变成名人了，是吧？其实没有那么大的感受。你带来更多的因为我至少我觉得我经历的那一个阶段，一个好的地方是在于那个时候。公司非常的扁平化吧，然后我到那儿去开读稿会的时候，跟你一起开读稿会的，就是已经是你认为觉得是非常优秀的人了，李诞啊、王建国啊、程璐呀什么的，然后庞博那些都算是，我觉得都算是我们这行业里面的明星了，然后但是大家是坐在一起开多少读稿，然后你也感受不到上下级。就是纯粹以创作为导向，就你一个小组，我先去的时候写吐槽大会，然后大家写吐槽大会读梗，然后你的梗被获得认可了，然后你会很开心，然后大家读稿会的时候，你帮别人改出了一个好梗，也会很开心。我觉得我真的觉得当时的就是至少那个读稿会的机制的好处是，他不会埋没任何一个人的才华，就是所有人坐在桌子上想。然后当一群人陷入沉默之后，有一个人说出一个点，哇，爆笑，所有人都能看见是这个人想出来的点子，所以那是我觉得氛围好，那是我觉得那是我就让我又一怀念的一个创作非常享受的一个时期，就是写吐槽大会4的时候，然后以及后面包括你说上节目成名之后。没有那么大的感受，就是因为它不像我们这节目，也不像是那种偶像练习生那种你感觉是山呼海啸级别，我们那种就是属于让别人知道了你之后，但大家并不会仰望你，大家跟这个艺术形式有关。对，是这样，就他会把你他很多观众在认识我的时候，就感觉我还以为是我同学似的那种感觉，说哎，没把你当捧起来是吧？对，哎，那谁，哎，加油，然后走了，就是大多数没人接机，举个牌儿。对，是没有这种。蒙恩，我爱你。对，因为我们吸引人的地方就不是这种感觉，对。然后，但是这种感觉，这种我觉得是和喜欢你的人平等的接触，是我最享受的一种感觉。但是，毕竟你像脱口秀上了电视之后。这整个这个艺术形式或者这个行业都天翻地覆的变化了嘛，就一下子就破圈了，它不再只是酒吧或者几个，它变成一个娱乐品类了，然后你们又是当时那一波里不断往上叠出来的最拔尖的那些人，你觉得这个关注度从比如说120人200人一个场子变成了这我不知道多少几千几亿上亿人吧去观看的一个节目之后，你觉得这就会有什么变化发生吗？肯定这量级也不一样了。你是指哪方面的变化？变化肯定会有很多。比如说对你们，那这么说，那对你做创作来说，你会有变化吗？你的梗在舞台上，你知道这个一播出上亿人会观看，和你在一个关起门来也不会让大家去录出来的这样的讲，你觉得对你来说，这种梗本身会有变化不？本身会不一样，对吧？不是，其实是，脱口秀基本上是属于很多你在节目上看到的梗，它在线下已经非常成熟了，所以说你就在线下已经就讲了，然后你再放到线上播，但是你要说如果成名之后再来的变化，就是其实你会更容易让别人发笑，因为别人已经知道你了，然后你会更容易发笑，但它就是一个双刃剑。它的好处是你觉得你演一场演出很简单，你不会觉得说我要付出多大的努力让观众逗笑，但它从创作层面来说就是一个懈怠的事儿，就是它不是像你原来，就像我说的，我原来我在北京那个地域环境里面，你要使出9牛2虎之力逗下面人的笑，但你现在是属于你上来之后有一半人已经笑了，那你的9牛2虎之力出现在哪里呢？是这样的一个，这其实很容易扼杀掉一个人的
我觉得是的，我觉得是的。你用什么方法来对抗这个事儿？我觉得我没有对抗成功，我觉得我在一定程度上被扼杀过了。对，哦，是吗？但这也是我想要你能体会到，当然能，当然使不上劲儿是吧？当然也不是说能体会到的一种，就是你获得的笑声是因为观众喜欢你，对，那个感觉是能感受到，但是又是恰恰是，哎呀，我觉得可能就是金钱是创作的敌人吧。然后而且有一段时间，我觉得是在我们那边公司里有一个问题，就是线下演出和线上商业化的一个对冲。就是因为那段时间很火，然后你的商业化非常多，就会导致很多人的线下演出没有那么频繁，或者线下经常，比如说线下他希望找到一些演员来演，但是这些演员就说，哎，不好意思，我今天有个商务，我们今天有个节目，怎么样？对啊，他这是一个需要平衡的地方，这就是一个很大的矛盾嘛，对吧？对，我觉得是。这个后面我们肯定也想聊，但是我还特别想问一下，就是说你其实如果从2017年吧开始就作为表演者了，到今天也都9年了，快10年了，你觉得你自己风格有变化吗？我觉得底色变化不大，然后但是只是在内容的选取和表达的选取上会有一些变化。它就是一种，比如说你刚来的时候，刚讲的时候讲最简单的东西，就是一些地域方面的东西。我是个内蒙人，内蒙人在北京生活怎么样，然后调侃完之后，观众会笑。但你会发现，你讲1年之后，你就不想讲你是内蒙人了。就是所有人都可能在去标签化，然后想讲一些其他方面的东西，然后创作驱动的你往前走。但是你在风格上没有那些特别巨大，比如说举个例子，我记得好像是有一次你们脱口秀的那个脱口秀大赛是吧？那个杨波，当时他就讲他怎么变成那个 one liner， 就是他以前他是讲正常的那种，后来他就发现，哎，我可能更适合这个风格，那其实是一个比较大的表演形式转变或者风格转变，他就变成这一挂的了。还有一些人可能一开始讲正常脱口秀，后来就觉得，哎，我讲漫才，突然就出来。你自己都还是比较稳定的。我一直是讲脱口秀，只不过话题啊什么这些肯定会有调整。哎，那你自己觉得你创作脱口秀的时候，你的灵感的怎么保持你的灵感来源呢？一个是我们之前其实聊的是观察生活，然后一个是保持灵感来源。这个东西其实我现在一直在学习的东西，然后我现在在学习做的事情是，把创作当工作。怎么讲？这是因为这是我之前一直没有做到的事情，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瓶颈。就是类似于之前你觉得你讲东西别人笑了，然后你观察到一些东西，就是属于懒散型创作嘛，就是今天我有灵感今天写，或者是明天逼你写那个 deadline 要到了，你逼着你写，然后你也能交差。它这个东西的问题在于，我现在才逐渐的理解到，就是创作它也是一个工作，大脑和你的身体一样是需要锻炼的。然后我经常看一些国外喜剧演员的一些成功喜剧演员的告诉你的东西的创作方式，我在努力的达到，但我还是经常达不到。就是类似于他们就会说，我一天一定会写5个段子。但他这个5个段子不一定是成型的段子，不一定是好段子，就是我就是要写，就自律、规律化的保持你这个东西的，我觉得这是一个职业性的点，跟跑马拉松一样，就每天保证这个跑量，对，类似，对吧？就是类似，我就在这个竞技状态。是你可能有点，比如说，当你是一个爱好者的时候，人家觉得，哎呦，你这个身体天分可以啊，嘎嘎嘎跑个半马不费劲儿，或者你跑了一个马拉松成来的，这个比一般人强多了。但你想要成为一个日复一日、年复一年都能跑完一个马拉松的人的时候，那你就是要有跑量。对。然后我还在，但是创作这个事情就太抽象了，是，所以我还在努力在克服这个事情，就争取让自己动，就是一直动起来。不能说因为你没有灵感你就停止创作。对。观察生活你是怎么的？你会经常拿个小本本记下来，就或者是比较故意的走在街上去寻找这些好玩的事？纽约肯定很多啦，这个一会儿我们聊。但这个我发现是和哪里没有关系。就是如果你不去主动观察的话，你每天比如说我有一段时间我在这边也是上课，就是出去上课坐地铁回家，那我就出来之后玩手机干啥？你一来一回和你在上海和你在内蒙没有任何区别。是的，同意。你还是需要去把你
置身于这个城市，或者是抽离这个城市去观察，你才能得到东西，或者带着任务，你老觉得我得挑出点不一样的东西来。对。然后，但是我现在倒不是拿本了，我就会拿在手机上会记。会有自己的叫什么灵感素材库什么的。对，就一个很有趣的事儿，然后先记下来，然后就看有什么有用吗？这种方法？有用的，因为有些东西如果最开始激励到你之后，它一定是有用的。好，因为我最近有一个观察，我觉得还挺逗的。我的观察就是，我觉得纽约市政府在假装维护这个城市。就是每一个地铁里都有那么几个正在维修的标志在那儿围着，但它永远修不好。然后我甚至觉得他是不是在雇了几个演员，戴了几个安全帽，告诉你，因为我觉得生活在这儿，对这个地方很多不满，就是这个地方怎么这那，然后他就告诉我再修了，但他永远修不好。帽儿一抬出来啊，我是脱口秀演员。对，就是反正我觉得是这样的，就类似于这样的小观察有很多。对。那你的灵感，你觉得更多是来自于，就像你说的这种观察，还是阅读？还是跟别人聊天，还是旅行？因为很多作家他会有不同自己的独门绝技哈。有的人就是靠阅读，大量阅读别人的东西；有的人就必须得到处，像海明威这种人到处转，哪儿他都转，非洲、拉美，有的人就是聊天。你像我们刚才也聊到宋飞，那宋飞他有一个，我上次读过一篇他的报道，特别有意思。他讲完一场脱口秀之后，他会赶紧记下来观众的表现是什么样的，他把这些都记下来，他来检验自己这些梗，然后怎么样的。你觉得你的灵感来的最多的，或者最猛的、最好的、最高效的都是什么？怎么来的？我觉得对我来说有两种吧，一种就是类似于作家的阅读，就是看大量的喜剧的作品，然后不管是脱口秀也好，剧也好，还是什么也好，它是能给你带来很多的发散的灵感的。然后因为比如说我之前看了一个脱口秀演员讲他刚到美国之后，住那个公寓的事儿，很好笑。然后我就会马上联想到我来美国住公寓的那些事儿，然后我会发现那些事儿也很好笑，但是因为我自己在亲身经历过程中，我把它融入自己的身体了，就忘了。然后但是让我听他讲完他的事情之后，我会发现我那事儿也可以讲，是这种创作。然后另一个就是，确实去到陌生的城市也会给我带来一些很大的冲动。明白。那其实我觉得你自己的那个文字能力还是蛮强的，因为你比如说现在大家江湖传说里面很多就是你创造的金句嘛，比如说那句叫什么满地是大王，短暂又辉煌哈。你觉得你这金句都怎么来的呢？是你会刻意去训练自己这种提炼金句的能力吗？这个从来没有一拍脑袋训练过，就是这个东西。而且我觉得金句就不是训练出来的。如果金句如果训练出来的金句，它就是一种镀金句。就是你能够满满的看到人工雕琢的痕迹。是吗？对，就那个东西，你就是感觉你在硬敲，你在硬教。所以你那些都是属于就是一个灵感出来。对，我觉得如果真正的金句是那种让你灵感爆发的那一句话，它不需要说你刻意想，就是那一句话它凭空出现在脑子里，且非常完美的解答了目前的问题，那就是一个金句，然后就那你应该经常写着写着突然一拍大腿说这小子太牛了，是吧？又想出一个绝妙好梗或者一个金句，是吧？但其实金句不是好梗，金句一般不是，我觉得在一定程度上不一定是一个梗。对，是。但确实经常会想到一些绝妙好梗，会很开心。我这个就是门外还问一下，李诞当初为什么这么反对谐音梗啊？我觉得是他个人喜好的问题吧。我觉得可能他在房建国旁边时间太久了吧。谐音梗的问题是但我觉得有的谐音梗也非常好笑。是啊，对，我也觉得挺好笑的。对，是不是觉得懒啊？这个创作也不懒，你一个好的谐音梗或者是双关也还挺巧挺难的。但可能我觉得是他不喜欢的是那种烂大街式的谐音梗，就是那种其实就是美国的那个里面也经常会有这种东西，不是说谐音梗，就是大家对于烂谐音梗的无力的那个吐槽，就是那个
你看过《摩登家庭》没有？当然，《摩登家庭》里那个男主就是男主人他叫菲尔吧？对，他就是属于那种大家非常要讨厌的，老出那种谐音梗，然后自己特牛，哎呦，对，特牛，一顿尴尬。我觉得这是这个共通的事情，就是你如果没做到巧妙，你只做到谐音，没做到梗，大家就会觉得对。哎，说到创作，其实无论是作家、艺术家还是画家哈。就是包括你们脱口秀演员，其实没有人会永远保持一个高峰，都会有一个就是上巅峰阶段，然后慢慢就下滑，或者是咵一下就垮了，这种都会有。你觉得你现在处于什么状态呢？我觉得我想期待的是去爬另一个高峰，是吗？去爬，然后就像我刚才跟你说，我才从最近才开始真正的去学习，把这个事情当成职业，然后且想去来纽约，就是想在另一个地狱里面去试炼一下，对，就跟到华贸似的，对，华贸。难道当年上了那个脱口秀的节目之后，那么火了之后都没有意识到说这事儿我要这么自律的去训练自己吗？当一个职业脱口秀演员吗？还是要再来一遍？还是说你想现在就重新再出发一遍？当年的感觉没有说成为职业，因为其实我自己的一个个人的看法啊，是脱口秀大会节目的火的同时，是让大家首先一大部分人是希望以上节目为导向，因为你上节目之后，你的曝光、你的收入会增加很多。但是像我这种，我个人觉得比较偏幸运的是，我没有经过特别大的努力获得到了这些。获得到这些之后，那你怎么可能接着自律去保持这个东西呢？然后，但是其实，然后我是觉得到了后脱口秀阶段是有一个什么阶段，就是一些人通过自己创作且做出一个专场，然后通过专场不通过节目，仍然得到了行业内的认可和观众的认可，它同样可以带来它的声望收入的时候，这是一个转变，这是岔出另一条路。这是已经是我觉得在脱口秀4之后的一个时代。然后这个时候，我觉得我愿意把这个时期称作一个线下脱口秀真正职业化的时期。明白。就是专场靠专场走去打专场，也有很多，因为很多人因为节目这个事很悬，它并不能完全代表你的实力，是的。所以说有一些人他觉得我的可能我就不需要在这个节目里去证明自己，因为他已经证明自己了，对，所以他做出一个专场来的时候，我觉得这是一条非常职业化的道路，是的。所以在那个时候，我是觉得是有了更多的我认为是脱口秀职业化的方向，而且确实很不一样。我比如说举个例，像梁海源，那他在节目里其实表现并不是特别好，成绩不是特别好。对。然后，但是我没看过啊，但我去听过他专场的朋友都跟我说，专场特别好。对。所以其实是不一样的两种表现形式，对一个人的要求，对，可能会完全不一样，而且观众其实也稍带的不一样，而且现场看和看电视就是两个东西。对。是吧？所以，但是比如说我另外我的一个感受就是，你上节目。你可以有一些，我理解为是巧劲儿也好，或者是幸运成分也好，或者是一些包装成好，然后再加上你的实力，加上你的运气，是一个综合性、复杂性的一些东西，你出来了。但专场就是拼职业化和硬实力的东西，这个跟歌手有点像啊。有点自己能开演唱会对，这就是真正，所以这个你反而比较兴奋了哈。是吗？搞专场。这事儿出来，对，所以其实你已经讲了，到这边来之后，加拿大讲了3场了。加拿大那个不算是专场，但是它是专场的时长。加拿大我一共讲了70分钟，然后它按照时间来说，它已经是专场的量了。但是我自己给自己的专场的计划是一个大概90分钟左右的内容，还在规划中，还没开始执行。你已经有了70分钟的底了，70分钟的底再修一修，然后再讲个30分钟，然后凑上来是一个专场。我希望是在今年在北美可以演吧，今年年就是9月份之后，这是一个计划。我今年要做一件事的话，就希望把这件事做出来。杨蒙恩的第一个专场，那怎么？如果听到这个，以前你跟我讲过你想做专场，但是今儿
从有前面那些前后文之后，我突然发现这好像对你意义也挺大的，好像意义我觉得非常大。对这个职业上面的，对，这是我是另一个山坡你想爬山峰？不是，这我觉得这个专场是我前生涯的一个句号。就是因为我不是来这边还是想尝试一些英文嘛，然后我今年你这个什么时候播？你这个几号播？看缘分。我应该是4月底的时候会去上那个英文的，就去 Comedy Cellar 上课，上的那个英文的课。我觉得从那个开始，我要开始写英文的段子和在上台讲英文。对。这个来说对我来说很兴奋很紧张。你上次还跟我提那个 Comedy Cellar， 你都已经报上课了是吧？报上课了，因为但是那课很火，就是相当于我去年年底报的，都已经报到4月份了。哇，那很期待，那到时候一定要去看一看。我看那时候先别，我万一垮了怎么办？我有底之后，所以怪不得你问我什么时候播是吧？万一这个出溜回去了怎么办？倒不会出溜回去，但我能够，我已经想到了最坏的这是样子了。对啊，能有多坏呢？就是会对自己凉了。不，它不是凉。我觉得有的时候凉不可怕，可怕的是有一些事情就是毁掉你的认知根基。会吗？就比如说我跟你说，我那个朋友他讲了2天开完麦之后，他就发现他就得出一个结论：我不适合，我干不了这事儿，干不了这事儿。我已经想到，就是最难的程度，就是如果我讲完之后或者上完这个课之后，得出一个最差的结论是我讲不了英文这事儿，我可能就退回到中文阶的去深耕。这我觉得对我来说这是一个巨大的失败，然后我要努力不让这件事情发生。对。哎，你为什么要这么收拾自己呢？因为你已经到了一定的阶段，为什么要不断去给自己加码呢？好好过日子不行吗？其实是这现在也好好过，我觉得好好过日子。你懂我在问什么？我知道，好好过日子分成2种，是好好的过好日子和好好的过你想过的日子。我觉得我是后者。在这个事情上，其实一直没有来，因为很多人都在问说，你干这个事是不是需要付出很大的勇气，怎么样？但我觉得恰恰相反，对我来说，我放弃这个事儿需要很大的勇气。放弃用英文，就是放弃去尝试这个事情，来纽约，来美国。因为为什么？怎么讲？因为就是我觉得是从大家的看待事情的角度不一样。比如说，大家觉得我有勇气的时候，是他从生存的角度。就像你刚刚说的，你放弃你的好好生活，或者是放弃你之前现有的一些积累，来到一个纯陌生的语言环境重新开始，你觉得是需要非常大的勇气。但对于我来说这些都不是事儿，所以放弃这些不是勇气。放弃一个你真正很想要的东西之后，你决定去好好的生活，才需要很大的勇气。就是比如说一个小孩子，他非常喜欢弹钢琴，然后他的家人突然跟他说：“你不可以弹钢琴，你要好好学习，对，去好好学习。”那对于这个小孩来说，放弃弹钢琴真的需要很大的勇气，对吧？所以你自己为此其实也是付出了挺多东西的呀。我付出了我金钱上金钱倒还好，就是努力学习这一块是我觉得我此生从来没有那么，我之前也跟别人聊，此生没有那么努力的学过英语。对。尤其一开始英语也不是特别好，对，尤其学托福的时候，就是那这确实是一个挺大的。所以当时你选择要到美国来这个事儿，并不是因为当时比如说没什么活可干，行业不行了，然后找点什么事儿做，而是就有这么一个想法，是吗？之前就有过想法，就因为之前不是就很早之前，包括没上节目的时候，也在聊说自己想来美国讲脱口秀什么之类的。但那种都是属于类似于小时候想写书，想拿个文学奖，拿个诺贝尔文学奖，属于这个阶段，就是类似于说，就是你干一件事情，你总会有一个对于这个最高成就的一个妄想吧，对吧？然后那时候就是说。后来其实到了自己上了节目之后，你在财力上是允许的，只不过是时间和精力上不允许。但后来那个我都忘了哪年了，23年，23年出事儿，House 那个事儿出来之后，那是整个有将近1年的事儿没事干，他是给了你一个直接原因，
直接原因就是你没事干，那你之前也想，那为什么不去试一试呢？所以正好这个内外因都够。对，我觉得就是这个种，有的时候到了，你会感谢，上帝给你带来一切时间的安排，就一切都是最好的结果，对啊。但是现在你看这个我都有点忘了，从去年吧，25年开始，这个行业突然又非常火了。是啊，非常火，比大家想的，大家一开始都以为这行业没了。对，25年你看2档节目都出来了，然后又有那么多新锐又出来了，然后可能商业上我觉得好像更火了，感觉商业上一定是更火啊。你不觉得你好像又错过啥了吗？不觉得吧？你在这个更火的时候，你出溜跑这儿来了啊？我觉得他的这个更火，对于我来说，他已经不是我想要去追求的东西了。就是他现在这团火，那就是留给正好赶上这一波的这些人去燃烧了。对，就是我已经就也已经吃过看过了啊，对，我已经温暖过了，而且这也不是我再去追求的东西。比如说，我接下来还能追求什么呢？而且甚至我会觉得让我更加劳心费力的追求，就不至于。比如说，无非就是名次、金钱、商务、粉丝。然后这些东西你曾经也得到过，然后你知道你要为了维护这些东西，你需要付出更大的一些努力和牺牲，但那些东西让我心很累，我不想去弄那个，那我为什么不去追求心里自己的那团火呢？那你有没有想过，用英文讲脱口秀对你来说，它真正的价值和意义到底在什么呢？我觉得对我来说真正的价值是首先这门这个艺术形式，它起源于是英文的表演形式，所以就是你还是能从英文的脱口秀和中文的脱口秀中些许看到不一样。因为我觉得现在中国的脱口秀是具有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脱口秀，它是在扎根在这个土壤上燃烧的东西，是因为是观众和土壤决定的。但美国这边是由美国的观众和土壤决定的，但是我想去感受一下它原汁原味的是否相通，以及是否我能把这个土地征服。其实你不觉得你作为一个外来人，然后如果就有种那种李小龙，然后把人家都打服了那种，或者是欧阳靖，对吧？因为当时欧阳靖在我的上大学的时候也是一个传说，一个亚洲小伙连续多少个星期蝉联那个什么美国说唱 battle 的那种感觉，就是有种我一外来人，我把你这玩意儿给你玩透了，打败你。这种是一种，我觉得是一种非常爽的东西。你这还是少年杂志看多了，你知道吗？我现在主要在纽约订不到新知了，能订到我还得接着看。回头给你带2本。我这个感觉非常好。然后其次是什么？其次是我会觉得英文是一个国际市场。就如果你可以用英文出一个专场或上一个秀的话，你就可以全球的去巡演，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魅力，更兴奋，更兴奋，因为毕竟这个东西我觉得是一个客观的，它现在是世界语言，你如果哪一天中文是世界语言的话，那一定有更多的人去讲中文，那觉得是这样。那你觉得你的英语准备好了吗？没有，我来这儿英语退步了不少。为啥呢？因为发现在这边也不要求你语法，也不要求你口音，没人纠你错。我考托福的时候可太紧张了，这说个错，说一点错的时候，你感觉人就废了，对吧？来这边就是你说错了就得比划，比划不清楚你就得翻译，就是反正它是那个目的型的嘛，我得把这事儿讲明白，不管用什么方法。但是考试是你得把这事儿讲对，退步了不少，什么语法乱七八一串胡来，跟老师讲话一会儿嘿 she he it， 然后他也不知道说谁，但他明白就行了。对，哎呦我天哪，哎呀，没办法，这就是纽约啊。对，而且我前2天就特好笑的一个事，就是我在美国办了一个那种，它是一个网上银行，对，正好我一会儿还得咨询一下这事靠不靠谱呢。它是一网上银行，然后我只开个户而已，然后银行就开始给我打电话，然后但是我不是也知道这个说有很多诈骗电话嘛，就类似于如果问你什么一定是诈骗电话，所以但是银行那边呢，他好像觉得对我这个新开户，他也有点警惕，我也有点警惕，我们俩就在这电话里面互相试探，然后我那个英文也不好。然后他那客服呢，我觉得也是一印度人，俩人真的是就是在，哎呀，就是纯较劲，
就是我觉得地沟之战都不是说是决战紫禁之间，就决战在地沟里互相决战下水道，我俩就互相的试探，然后去确保这个事情的真与假。哎呦我去！反正就是这个。后来结果是什么？结果是他说他没有权限去继续弄我这个户。他说你注意听手机，然后到时候再给你打电话，然后再那个什么。然后我在给他打电话过程中，我这边给他打电话，然后俩设备。这边有一个设备是负责那个听，然后且翻译，然后我那边开 GPT， 然后我就说这个人跟我说了什么什么，他有可能是骗子吧？然后他问我那个什么什么号后四位是真的还是假的？然后就是再一次进行一个综合的分析。所以你们俩最后的结论是互相都证明对方是个骗子是吗？最后结论他说他再联系我，再联系你。希望这次的不是印度口音。天哪！哎，这次勇闯纽约到这个城市，这也住了大半年了哈。半年6月了吧？6月到来，8月份啊，对。有什么特别让你惊讶的地儿吗？这个城市？惊讶，其实这城市这样，就我估计这地铁什么的应该不惊讶你，这是有心理准备的哈。但还是也是超出我的一些预期了，就是什么我们那耗子那么大是吧？我们养的宠物，对老鼠鸽子倒就是还好，然后确实是，我确实惊讶于他们的管理。就是为什么？就是怎么讲？在我看来，比如说我可以理解你的一些脏和乱，但是我确实无法理解，就是它乱到一定程度的那种，它至少得出来有人就是来这事儿，你给我讲具体讲清楚，要不然你对纽约人是个冒犯。来说清楚。我是觉得它至少是需要一些地铁判官的出现的，官方就比如说，有一回我坐地铁，那个到一个车厢里。然后那车厢就巨臭无比，然后后来我就下到了就下了车要去另一个车厢了。然后后来我下来的时候路过，我才看见就是在那边有一个人，他就基本上是处于了大小便随身携带的状态，然后在那个我都不知道他什么时候拉的，他可能就是上地铁的时候他就窝在了地铁的躺在那个地铁那个座位上，所以因为他那个味道导致整个车厢的人先是从车厢他那一侧整个移到最底侧，移到底侧之后一停车站，所有人夸夸赶紧下到其他车站，然后接下来现象是什么呢？所有人下车之后吧，上车的人他不知道，上车的人他只是以为这些人下车，然后还有座，对，还有座，上来了同样数量的人在这儿，然后呢，因为我是转到下一辆的，然后到了下一站之后，那一车的人也来了，所有人乌泱乌泱的跑到那个车站，然后循环的事情发生，又有一批人去上去，然后所有人上来的人就都是在讨论同样的事儿，而且大家是用同样的语言在讨论这个事情，然后这就是我不理解的一个地方，就是你怎么能出现这种极端恶劣的情况的时候，需要有人来管理啊？就比如说你平时脏乱干嘛的，就是你吐痰扔东西也好，OK， 我可以忍受。但是他出现这个人，他明显是按照中国的话来说叫寻衅滋事了，有点就是有点严重的违反生活治安。我不管，咱不说把他抓起来，咱至少得把他有个人照顾，对吧？对，处理掉，或者是类似于，就其实中国的地铁上会有那个类似于就是安全员的巡查。对，你可以，我觉得这已经是一个极端事件了。搁咱这儿就没人管，是吧？对，他就没有，但是大家也就大家就离开，而且最搞笑的是，没有人会告诉即将上车的人里面会发生什么，所有人都在默默等待下一站停了之后。你看。你这就是明显是新纽约客的没经验，我们那种老纽约客呢，永远都会先观察。如果说这车这一节空的，额外有座，绝对就事出反常必有鬼，我们绝对不敢进。是，对，慢慢学会这个生存技。哎，但是我想知道，你看到或者经历这些奇葩的事儿之后，有没有觉得我靠，当年这费那么大劲考托福到这儿来错了？倒还好。因为，这也是我最近也在一个思考的一个事情。我其实特别想和某些专家聊一聊，但是我不知道是哪方面的专家，我不知道是心理还是社会还是国际还是文化。就是，我发现，当我在中国
或者包括在日本玩的时候，就在东亚的时候，我对于公共个人集体素质要求极其严苛。就是我觉得应该是每一个中国人或者亚洲人都是这样的。就比如说我们在地铁上的时候，什么大家都在就是有一个社会共识，就是你不可以大声喧哗，或者你做了一些没素质的事情之后，你特别希望来管一管，就是怎么回事，怎么能有这样的人出现？这个我们这么好的一个空间里，怎么会有这个事情出现？都不用说是拉尿了，就是类似于大声喧哗、破坏公共秩序，包括推自行车上来怎么样，包括日本的地铁或者什么，它都是这种秩序非常好。然后我就会，比如说我会在国内的地铁上很讨厌一些不文明的行为。高铁上那个手机外放，对，我可能觉得还是我们素质太高了。来这儿之后，发现什么手机外放，他们带着巨大的喇叭就开始给你外放，然后就我来到这边之后。我就来到纽约之后啊，我对于这种个人的素质要求没有那么高了，或者是我觉得他们的低素质突破了我的认知，就是把我的道德感击穿了。哎呦我去！然后会让我开始欣赏这个东西。哦，是吗？对，你变态了。我不知道，就是在昨天有一个姐们儿特别有意思。我觉得可能是因为是不是纽约这个城市对于有精神类疾病人的包容，是这个，因为可能我们在国内或者在东亚的时候，很少看见有一些非常另类的精神病出现在我面前，但这边就大街小巷全是。然后有一姐们儿，她就在地铁晚高峰非常挤，她在就是地铁那个左下角那块儿，然后它不就一个角落嘛，然后有杆子，然后它杆子上她搭了她的衣服、她的包，然后她拿了矿泉水瓶就在这就开始这样就开始玩。哒啦啦啦就玩，然后因为地铁上很挤人过来了，然后有个人就站在他旁边了，然后他就是 my space， 他就说就是这个角就是他的，这个地铁的这个角就是他的，所有人不能过来，然后只要有人稍过来的时候，一边骂别人一边就开始扭，就开始热舞，把别人挤走，就是这种事情。我觉得在国内的地铁来说不太可能出现，就是至少大家总会有一些义正言辞的人说：“哎，你这样太没素质了，怎么的？晚高峰这公共空间是大家怎么？我们会有一个集体的道德意识感。”然后，但是我那个车厢所有人都在憋笑，你知道吗？就所有人都觉得这姐们太逗了，一边扭的臀，一边甩的矿泉水瓶 ，my space， 宣布建国在那儿。然后有一些人可能不想理他，人就走了。然后你会碰见另一个想要非常跟他争辩的时候，就会跟他吵起来。会有这样吵了2站。然后以及各式各样的事儿，然后比如还有说，自行车这个事儿，地铁往上带自行车，我头一次碰见这种情况的时候，我其实还挺烦的，因为这地铁本来也不大，你自行车挺大，然后那时候上来几个小孩弄了个自行车，然后动不动那车轮子可能就蹭到我，然后我还挺不高兴的。直到我自己把自行车放到地铁上的时候。发现还是这样好，还是好，方便。我感觉可能是这边有一个大家的对于的道德或者公共素质有一个很低的底线。接受。我劝你不要做这样的假设，然后根据这样的假设去做你的行为。不是，我也没有什么行为，就是大家会。哪天杨蒙恩在地铁上也热舞起来了。只要你似乎就是你别。太过分，然后这些事儿，所有的事情都与旁边那个人无关，但是我在国内呢，就很自然就会觉得你地铁，比如说啊，所以为什么会有那么多纽约地铁的奇葩的视频出来？比如说他们在那个杆上跳舞呀，或者飞做引体向上，对，找你要钱。那你在国内你做那上就小伙子，你这样做的话，对吧？不过我们这东西都弄坏了，怎么样？就是有这样一个共识的，但这边没有。你经历完这些想回去了吗？并没有。是我其实很享受这种混乱的状态，我觉得。好出段子。它不是段子，我觉得就是一种我当时我觉得喜欢纽约的地方，就是这种。混乱感和大杂烩的感觉让我会带来一些感受，这只是一方面，然后另一方面就是它这种混乱，它这种滋生出2种状态嘛，一种是你对于这个确实公共环境的脏乱差的无法的容忍，所以我觉得爱干净的人没法容忍这个城市，但是它另一种混乱带来的魅力是，我之前就比如说我在 Chinatown 那边有一个艺术电影院，
然后很小，然后在一个只有3排的厅看了侯孝贤的一个老片子，然后但你看完之后，那个电影院出来之后，有一段巨大的那个楼的墙画满了那种非常嘻哈的涂鸦，就是类似于那种很黑人文化 hip hop 的那种东西，这个冲击感还是它也是这种混乱所带来的，挺大。你比较享受这种对混乱里面带来的生机，对，是和多样性，对，这是我很喜欢。它都已经无关于创作了。有没有哪一个时刻让你会觉得我操，这城市来值了？还没有觉得城市没有来值了，因为我可能本来就带着对于他的喜爱来的，然后且我可能在这儿还没有获得让我觉得值了的时候，就是因为我每天在这儿花钱，我不会觉得哪天值了。我可能中了他们那个大奖之后，可能觉得我操，这来值了。你这个梦想，我都想了10多年了。到纽约肯定也是经常看脱口秀，感觉怎么样？这儿的脱口秀环境怎么样？我看了挺多的，而且我看完之后又是对于脱口秀这个形式的国内外的一些感触，还真是有一些。怎么讲？有什么比较大的冲击？很多，比如说，在国内现在是好像从我们那时候开始讲的时候，一直到现在，就一直在给大家科普这件事是什么样子的，然后告诉大家，不要把吃的喝的带进去，包括剧场不要喧哗，上来说大家不要录音录像，怎么就好像一直在教大家，有种演出之前要先教大家怎么享受这个模式，然后但在这边是完全没有，我觉得可能是因为大家可能已经了解，不需要再这么多了，但其实不是，就是在纽约地下，我看了几场英文开放麦，就在 Comedy Cellar 看，观众比国内的观众难搞得多。是吗？怎么讲？就是比如说。他当然是没有录音录像，不，大家不是，我发现这一点其实挺逗，怎么说呢？就是纽约或者是美国，它这个处理方式的形式不是那么民主，它还是挺强权的。就比如说你在国内，你一直说大家不要录音录像，怎么样，但你这先他们把你手机给你收了，对吧？对吧？我不强调，因为我把你手机没收了，就是他会给你那个袋儿，然后给你装起来，然后以及他没有那么讲道理，他其实很多时候体现了强权即真理，因为我觉得每一个地下酒吧，包括剧院，它都有一些非常壮的保安。你不敢乱来，是因为我们这儿太乱了。对，就是你在国内，比如说你一直提醒这人，是比如说大哥别接话什么乱七八糟，大哥跟你叭叭一顿吵，然后志愿者都一些小女大学生，然后老板出来然后比如他观众一瞬捣乱之后，然后老板还得跟道歉，然后陪笑脸，陪笑脸，导完了之后他再给你发一差评，所以演出生态就是老板也怂，演员也怂，对。这儿不是，这儿我也会看到一些有一个人应该是喝多了还是怎么着的接演员的话，接的非常麻烦，然后演员也发火了，然后过了一会儿在点菜期间来一特别壮汉的大哥跟在旁边说，如果你再接话我们就把你请出去。我觉得是这样，觉得在这儿特有尊严，做演员是他是有秩序维护者，但他的秩序维护者仅存在于这种娱乐空间或者私人空间。怎么不在地铁里？对，就是这个问题。地铁里为什么每个车间不安排一大哥？对吧？你在这儿拉屎，我把你请出去。我天哪！哎呀，这是我觉得很神奇的一个地方，就是梦幻之都。反而是国内在不断的强调剧场秩序和演出秩序，国外不强调，因为国外有保安，就完全对调了这两个。对，然后你这样想，如果国内有一个俱乐部这样演。请来仨壮汉往那儿一站，差评，对，谁给我捣乱，我给你请出去。你这个俱乐部别想开，对，所以我其实就很想聊聊深入的原因是在哪里的。怎么聊的我都觉得纽约这么有意思呢？真的非常就他们水平怎么样？听完之后，参差不齐吧。其实参差不齐，而且我发现就是大家聊的其实也一样，所有演员也一样。那个我应该是有一天在就是纽约大降温前一天去 Comedy Cellar 看的演出，那场就是氛围其实不是那么热。后来他们下边演员也在聊，是不是今天没讲好？是不是天气的原因？然后大家说对，就是天气，大家都觉得太冷了，然后就是
对什么怎么样，就是这个性，就是大家聊的其实从创作的角度来说没什么太大的区别。然后我看了一些剧场的演出也看了，就包括有一个叫约翰乔纳什的，还有包括路易 C.K 的，然后以及 Ronnie Chen 那种大的演出都看了。然后大剧场确实感觉好，氛围要比国内的要更好，而且它的好就是多少人上大剧场？我看的这几场都至少2000人往上，都在那个 Beacon 吧，Beacon 在一个，然后在国王 Theater、King Theater 在布鲁克林有一个。我觉得是确实的剧场文化确实更好，而且以及就是即使在剧场，他们也没有那么讲究。就是类似，因为而且我现在就是觉得美国所有东西都是就是太娱乐，它的娱乐产业确实太发达了。就比如说咱在国内看剧院，进剧院的话，那剧院，而且我觉得我都在以前的读物上读过这些，比如说在国外，你听什么交响乐怎么着，你来不了了之后就不让你进，怎么样。所以在国内看剧场的话，大家非常在乎和遵守规则，包括你不能带吃的喝的进来，怎么样。但是我来了这边之后，就是你进剧院门口1米处就是卖爆米花和可乐和啤酒的地方，他是非常希望你消费的，就即使是在那种剧院，在百年剧院里，他都希望你去消费。然后这个在你带喝的啤酒在国内剧院演其实不太可能。然后这是一个方面，然后另一个方面就是那种他们一直在排队进场，其实主咖上台之前热场的那些主持人什么的，那观众就开始叭叭叭往里走，然后那个演出好像也非常恶劣。然后但在国内基本上是希望你全都进来之后，然后演员开始演。对，他们水平呢？你觉得脱口秀演员水平？英文来说其实都还挺高的，其实是挺高，包括那个，而且他们出梗的速度很快，就包括我看的那个约翰乔纳什的那种，他基本上他不是在专场巡演嘛，他基本上他已经在专场的时候开始讲那个什么了，讲爱泼斯坦的段子，爱泼斯坦和被抓的那个委内瑞拉总统的段子，就是非常快的，对，非常快的一个创作。然后这边也会有那种我们理解上的一些非常，比如说我在国内的时候，大家可能会觉得国内在把语言文字技巧玩得非常高超，因为你会有一些双关呀，或者那种打得特别好。国外也是有的，对，只不过是因为我们觉得国内的这些非常技术娴熟高超，是因为它把我们自身的语言环境的文化淬炼到极致。然后国外也是有这种把他们的拉丁语系的词和词藻联系淬炼到极致的表演，都有，就是非常很丰富。其实，那你在这儿听完了这些，看了这么多之后，你觉得你对你自己在美国讲英文脱口秀更有信心了，还是更没信心了？其实是很兴奋的，我会幻想自己讲英文是什么样子的。就是会觉得当然就会觉得不难，因为美国有一大批外来语者人讲脱口秀，就是有拉美的，还有什么最近有一个特别棒的脱口秀演员，我觉得他是未来的巨星，一个爱沙尼亚的人讲脱口秀，然后包括有中东的。中国的也有，亚洲的、日本的都有，所以有无数的外国人在这边讲脱口秀，都是说着这个不地道的英语。对，我听脱口秀没几个地道的，我觉得全是打工的，都得被 ICE 给弄走。对，你去脱口秀一查一个准。然后但是观众都接受，他不会太在意这些你的语言啊什么的。对，而且相反，你的第二语言是你的优势，一个是你的视角本来就很新。然后你的口音有问题会让大家更认真的听。其次，你的语言简单。其实讲脱口秀最怕的是你的语言复杂。你母语者的话，你会加一堆形容词呀、语法呀什么的。但是我们这种第二语言，它就用你现有的词汇去形容现有的状态，就会很。但是会不会有另外一个问题？因为脱口秀的东西本来其实就是语言艺术，它如果不是你的母语的话，你对它的把控没有那么自如。那我在想象，你比如说你要去现挂，可能就不行啊。那就是确实不行，对吧？还有不现挂了那还有很多，比如说像美国，或者是美国的一些文化的梗，可能你就出不出来，对吧？
对，那他们有一些笑话，你可能完全能听懂每个单词，但你不知道笑点在哪儿，这也可能会出现。那我就不听他们的，他们听我的就行了嘛。我讲脱口秀，我不听别人讲。你的自信又回来了，又回来了啊！所以现在反而感觉这事儿更可行。这事儿一定可行，但可不可成就是命运。你觉得你离这个还有多远？在美国讲英文脱口秀做成，你觉得你中间还隔着什么把这事儿做成？隔着。首先，我现在隔的第一个层是，我觉得我如果可以有一个15分钟的连贯的英文段子，这是第一层。先创作出来。对，然后第二层就是像你说的，可以把这个语言挥洒得更加自如。然后第三层就是有一个专场。这是这三层。那听着都挺好解决的，对吧？你听起来都很好解，我说起来也很好解决。对啊，就是英语算最难的吗？在这里面，语言是最难的吗？语言我发现，如果你讲笑话没那么难因为我给我的就是我在上课期间说一些满是语法错误的词汇给我的老师和同学听，他们可以笑得非常厉害，就他知道你啥意思。那因为你没收人钱，等你收了人钱上去讲，那不是，我其他同学没有这个效果，其他同学讲话没那么好笑。我是出个梗，我在这儿。好的，太尬了。你看，这最难的不是语言吧？你是先练一下。哎，但是那说回来，其实我觉得还有一个比较大的挑战，就是说脱口秀这东西，我觉得它可能很大程度也是一种就是讽刺的艺术或者冒犯的艺术，跟以前的相声很像。但是你觉得现在到了一个这样的环境，能够容忍这样方面？为什么我问这个问题？就是昨晚我发你那个Dangerfield 的那个，那是很老派的一个脱口秀了哈，都是几十年前。哇，那一句一个梗，但更重要，他讽刺了所有的老人、小孩、妇女，全骂了一遍。这在今天会把你喷死的。今天也有，今天肯定也有。就是比如说，你要是看一些什么 Ricky 贾维斯的这种，它其实也是有的。就这种形式，它一直是有的。而且我是觉得，在他那个年代，也不见得是那么自如的。就是我是觉得，比如说这个笑话之所以，比如说他调侃了一些弱势群体，之所以好笑，就是因为他稍有一些危险。即使在那个年代可能没有现在那个反扑的这么狠，但也会有人会觉得你这笑话不合适。就包括其实在美国，他也经历过一段时间是电视上不能说出现一些脏词儿，然后以及你不能对小孩呀或者是妇女弱势群体进行残疾人进行调侃，这些东西都是有的。就是喜剧的魅力之一就在于你在这个边界上反复横跳。因为就为什么大家喜欢那个地狱笑话，而且包括就因为我不是经常看的那种短视频嘛，Instagram 上的，他们就会有那种挑战，类似于大家互相讲一些非常过分的笑话，然后看你能不能接受和笑出来。有一些笑话，你必须得承认，它就是很残忍，但它残忍的地方你就是能笑出来。是啊，所以说这个东西我觉得是这个界限是亘古不变的。但是它是一个双刃剑。一方面其实你去拱一拱它，可能你会拓宽这个空间。比如说举个例子，我发现国内也是，像小佳他们出来之后，好像对残疾人现在比较开始接受你去因为他自嘲啊，对吧？黑灯啊，他只接受自嘲目前。但是他们搞那个叫做什么地狱笑话秀对，就开始做这个。但另外一方面，有的时候会反噬你，比如说杨笠。那就遭到了很大的反噬，对吧？就很多人不接受你的这种讽刺的这种那这个东西确实也是很危险啊，甚至可能会葬送你的职业生涯呀。对，那确实是。所以你在这行业也是个高风险行业啊，你也得考虑这个吧？考虑确实是会考虑到这一些，但是它其实是一个度的问题。如果你考虑的更多的话，其实你就失去了你创作的快感，就类似于你的所有的思想都带着我不能冒犯这个人，不能冒犯这个人，那你到最后就会讲一些无关痛痒的东西。但其实在我看来，就是怎么说呢？笑话里，就或者是讲笑话中包含冒犯，但不等于冒犯就是笑话。
就很多人是把这个弄混了，就很多人觉得说我在开玩笑，怎么不是你在冒犯？对，你开玩笑的前提是如何把这个冒犯的事儿让大家笑出来。所以我会觉得这个事你是需要去衡量好的。然后以及另一个层面的是，就是如果当一些社会话题你无法控制的时候，他会把笑话当冒犯，这也是一个很严重的一个问题。就是类似于就任何比如说类似于男女或者某些政治议题上的时候，就包括我觉得也许这边对以色列的这样看法这些东西，他就是很难把你的笑话，只要你笑话中有这个元素，他就把它当成冒犯，这也是不对的。就是你不能把这两个东西画等号。刚才说的就是你在纽约发展这个讲英文脱口秀越来越自信，可是可能我们看到的少吧。但是你说真正大家知道的，除了黄西这样的人以外，那在美国脱口秀算是能点得出名的那几个，什么吉米欧阳啊，什么杨博文啊，这些都是属于二代华裔。他其实母语就是英文的，对，他就生长在这个环境里的，对，没再看到什么就是属于等于像你这样的跑到这儿来，然后做的非常有成就这样的脱口秀演员啊。因为没人来跑过呀，其实对吧？他这是一个很现实的问题，对啊。因为我觉得可能很少有，但是他目前他们可能真的是不多，就是纯。原来是因为我现在是认识几个以前来上学，然后上完学留下来之后再讲开放麦，然后讲的也都还不错，就是可以在 Comedy Cellar 常驻演出那种。中国人。然后但是他的问题就他现在应该讲了也有个8-9年了，然后但他现在问题就是这样的人，基于整个美国或者是纽约的喜剧从业人数来说太少了。那就是不光你是一个。这个问题就是类似于你是不是中国人都不重要了，你只要是一个单个的个体想要出头，他这概率就已经非常低了。再加上你，那你本来你这个群体就也许只有他目前1个2个，那就更很难去往出。但现在是另一个人，我觉得应该比较类似吧，就是有一个女脱口秀演员叫梁娇颖，因为我老在那个 Instagram 上刷到她，大概是她的中文也非常的好，她好像似乎也是一个中国人，然后但她也是在。成年或者应该是20多岁30多岁来到了美国这边，然后结婚了，然后一开始讲应该是目前我可能看到的这种讲的非常好的，像是有点类似我这种成分，就是老中来美国的。所以你是觉得这个确实还是一个概率的问题，要有更多的人来做这样的尝试，那是一定的。对，不是因为说确实，因为这个以前我们也聊过，就是你到一个另外一种文化里面去混的时候，或者另外一个世界去混的时候，其实你比如说做科技啊、做金融都还简单，但是你要打入到人家的文化的主流世界，其实是最难的，因为这个是吃老本的、吃语言的、吃甚至你的成长环境的。那脱口秀典型就是这样的，所以其实在这个领域，按说你面临的难度可能是很高的。所以你觉得不是这样的挑战是吗？更多的人来是能把它给打通的。它就是概率，更多的人就意味着更大的概率，因为它就是类似，这有点和比如说那个以前看足球的时候，大家不都在聊吗？你就是要什么日本有多少青训是在国外，有多少人是在国外踢，中国有多少，或者是他们在聊中国的足球从业人数本来就不多，然后人家是几万人，你是几千人，他一定是这样的，你一定是在若干基数足够大的这种，一定会蹦出1-2个希望，然后那理想的脱口秀对你来说，当每个人心目中对脱口秀理解都不太一样。对你来说，一个真正的好的脱口秀，它应该是让人发笑更重要呢，还是让人深思更重要呢？还是让人看到什么，就什么会更重要呢？对于我来说，肯定让人发笑是第一要点。就是脱口秀，你本来是一个娱乐行业，或者它发起这就在酒吧里。酒吧里的话，你肯定是让大家先，就是你可能你先是个 entertainment，
就是你先是个搞娱乐的，然后你这英语说的特别地道，你再是个 artist 的，然后或者你再往前是一个政治家怎么样的，你首先得娱乐吧，然后就类似于酒吧里你先聊天逗乐了，逗乐之后然后我对政治有一些看法再上来，然后大家会觉得哦你这个又巧妙又怎么样，是还有点后面还有点东西。对对，你追求什么呢？我可能追求的就是在娱乐的同时再带一些聪明的思考吧。对，你喜欢讽刺吗？你喜欢去冒犯吗？还行，其实我个人是比较喜欢讽刺与冒犯的，对，是吧？我喜欢的是向上冒犯。怎么讲？解释一下向上冒犯，你提过几次？向上冒犯就是你一定要去冒犯比你阶层更高的人，或者是比你阶层更高的事情和问题。你不能去向下冒犯，就是类似于我作为就是弱势群体。对，那个东西它就或者再举一个例子，就是类似于比如说你想调侃一个娱乐圈里的 idol， 或者你想讽刺娱乐圈里这种 idol 这个事情，那你就要去什么是向上冒犯，是你去冒犯你敢说名字的那个人，就是别人都不敢说你敢说的这个事儿，你要去说出来，而不是说等一个 idol 他已经被石沉大海了，你再去说这个事儿，就是这是落井下石，就是你得去，就是这才是向上冒犯就要担一些风险，就是但是是不是也有一种朴素的道德制高感？道德制高感，就我敢挑战权贵，我敢这个有点英雄主义在这后面。这个应该有点英雄主义，但它不是道德的问题。道德的问题是你不要冒犯，道德是你得老实点的。但这样风险会很大呀，对吧？对，但是它是一种，比如说就是我喜欢这种，但不代表我的目的不是这个啊，那是对，就是类似于我不会一天到晚没事上去挑毛病，只有他的一些形式打到我身上，然后我感到一些负面情绪，我再反弹回去。不是我一天到晚，那不跟他们那种国会议员了似的，一天到晚盯着你这儿干错了怎么样？那你最后我想问一下，就是你现在还是把主持奥斯卡当成一个理想吗？没，我现在理想你现在越来越近了呀。没有，其实谈不上远近。其实我不知道，但是这个东西它有点就类似于当你一步一步越来越近，一步越来越现实的时候，你可能才会考虑真正的问题。然后对我现在来说，我不可能到这儿之后我再天天想着主持奥斯卡。我到这儿之后，我肯定得先想的我有一个5分钟的段子，比如我先想的我能在美国的开放麦讲，然后认识更多的人，再一步一步。但是说不定也许比如说我到了那一步之后，从现实的角度出发，有可能有另外的理想和事在做。我觉得你其实现在我也看了你拍的到纽约来之后拍的短片啊，包括你写的剧本，我感觉我不知道哈，就是说如果这个事儿再长一点的话，可能某种程度上你好像多了一个去帮你观察社会的视角了。为什么我这么说呢？包括你那个短片里面也拍到了很多就是我们看上去习以为常，但是在通过镜头表现出来就叠加在一起是非常好玩的一个纽约。比如说自行车被偷了，就剩个车轮子，然后再比如说那个特别高傲的乞讨的人乞丐，那当然可能是同学是吧，客串的，那真的是演员演员。但这确实是这样，就我们刚才也聊过哈，吃饭的时候就说这个在美国连乞丐都显得牛哄哄的每天。对，所以你到这儿来学这个电影这方面，这个好像某种程度你多了一个视角是吧？用影视的角度去展示这个东西了，也算是吧，就是多了一个把自己想法变成呈现出来的方法，而且是一个更丰富的方法。那你以后想象的比较理想的职业状态，不说主持奥斯卡啊，就是比较理想的状态会是什么呢？是会像宋飞那种，像你刚才提到的很多人，就是他有好几个不一样的事儿，但是本质上都是基于脱口秀的吗？还是怎么样？这种是我觉得最理想的一个状态。然后第一阶段你需要达成的目标就是可以用英文赚钱。这个钱这太美了。这可能不是很多，但是至少可以糊口。
这个东西是现阶段的第一个比较现实的目标。然后有了这个东西之后，剩下的其实你就交给机遇了。因为这个世界或者这个城市有太多人可以靠英文赚钱，而且他们有的人讲了可能10几20年都是非常好的人，但他们就是很奇怪，一辈子没有成为一个大众的认识的明星，或者没有上到更高的平台。你无法说清楚原因是什么，你只能看命。对，你觉得你命好不？我觉得还行，挺好的。想当年在呼和浩特的少年哈，结果现在坐到这儿开始要用英文挑战了。哎呀，多去烧香。最后一个问题，那个你在美国课堂上就在用那个 Young Moon 做你的英文名吗？啊，对，年轻的月亮。对对对，这是怎么梗？是什么个梗？这个就是我觉得因为这名字和我中文名字很像，读起来对，就是杨木恩，就这样了。外国人有没有觉得这是个艺名？太像个艺名了。哎，你们这可以用这个做艺名。就是反正我现在拍完片子或者什么结尾署名啥就都是这个。年轻的月亮。对对对，然后你别用中文说，你用中文说就特别的怪了。因为我用英文说，我老觉得就在叫你。然后但是他们肯定也知道我叫那个杨蒙恩嘛，就是官方名字他们肯定还是有的，比如在一些学校文件啥我还都用官方名字，但是老师同学就都叫杨蒙。好的，你看你这个艺名都起得挺好的，就差出名了。有朝一日。行，好的，谢谢。